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迪花。今天我们要分析的是佛朗基的爸爸是谁。在之前的故事中就有提到佛朗基的爸爸是海贼这件事情，但是在这之后就没有后续了。我们知道佛朗基是在10岁时被抛下的，也就是24年前。那我们以他爸已经50岁以上这个线索下去想想看，有没有发现尾田这手法曾经用过，这似曾相似的感觉。上一个被提到爸爸是海贼是谁，那就是片能部。片能部的爸爸是红发海贼团一员，那我猜佛朗基的爸爸也是来自红发海贼团这一位仁兄，连名字故事都没有公布，为什么可以这样猜呢？这里就要开始解释为什么会这样认为了。其实尾田以前就频频暗示，我们从这位海贼身上说起。他身高高大，长得像佛朗基，但这都不是重点。重点是他脖子上面那条龙。在漫画扉页中，佛朗基把这只龙绣在身上两次，虽然可能是巧合，但我并不觉得这是巧合。还有一张扉页图上，我们看到片人部的爸爸耶稣部正在看他的赏金大笑，这时旁边这位仁兄也在笑，他也看到儿子壮大成长感到非常骄傲，这应该是故意设计的，不然找一个根本没人气在扉页中出现有点奇怪。这位仁兄外表年纪看上去其实也蛮符合我们说的50岁以上。再把镜头转到顶上战争中，红发出现马上杠上黑胡子，这里有个很有趣的画面，把对方互相的对手作为画面。这时我们看到贝克曼 VS 宇之溪流，耶稣布 VS 范奥卡，巴基鲁 VS 巴克斯乔特，接下来就是这位仁兄 VS 巴吉斯。我们都知道巴吉斯算是半个改造人，他手臂上有机械的东西，而在黑胡子海贼团上也算是船工，跟佛朗基一样是船工。我觉得这相当有趣，把他们两个凑在一起其实并无可能，我甚至觉得非常有可能。你们觉得他是佛朗基的爸爸吗？如果不是，那会是谁呢？今天的分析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